我是猪。Hello 啊，花花妹妹。圆圆哥哥吃着呢。花花妹妹找萌萌啥事啊？哥哥，花花我真的大无语哦。花花妹妹这是咋的了？哪个不想活的敢惹花花妹妹？这个小鳌拜是不是哥哥你把他交给小笨高的哦？没有，萌萌没有，天地可见。那他咋跟着小笨高混起来了哦？是啊，他咋跟着小笨高混起来了啊？居然跟着小笨高喊花花我二货哦，我真想一拳头抡过去哦。你们俩小夫妇不喊一声，一口一个小笨高，礼貌吗？小鳌拜哥哥是不是小鳌拜啊？是。小伦我，萌萌不是让你不要说话的吗？不说话，我不要憋死的啊！花姐，我都听见了。我要告诉我大舅去，你要一拳头抡我。你赶紧去哦，你早得到爹地。花花我站着给你抡哦。萌萌也站着给你抡，嘿嘿嘿。还有我，小叶子也排队给你抡。啥？人兰哥哥、花姐、叶子姐，你们以大欺小，以多欺少。我们没有哦。小夫妇说的没错，这个熊圈最深的坑就是门兰哥哥挖的坑，最大的局就是花姐做的局，最长的路就是你们联合的套路。姐姐，不得不说，这个小笨高总结的还怪到位的。门兰哥哥啊，你居然帮着花姐欺负我啊！萌萌没有。你有找不到大舅，我告诉我舅妈去。你和花姐，你们以大欺小，以多欺少。啊！不行不行，小伦我，你不许去。